踩刹车。好，听到没有？一踩刹车就吱吱响，就这个问题，你如果去修理厂，你猜他敢收你多少钱？明明很便宜，也很好修，但到了修理厂，动不动就要收我们几大百甚至上千，这不是拿我们当冤大头吗？今天小腾就来告诉大家，汽车上的异响到底应该怎么修。来，第一，打方向嘎嘣嘎嘣响，更换平面轴承80。第二，跑高速嗡嗡响，就像这样，更换轮心轴承120。第三，过减速带时嘎吱一声响，更换平衡杆胶套15。第四，掉头的时候嘎嘣嘎嘣响，更换外球笼150。第五，过水泥路面的时候咚咚响，像打鼓一样，更换减震器芯80。第六，打着火的时候发动机舱里面吱吱响，往这个皮带上面倒点水，异响消失。一般是皮带松了，1分钱不用花，把皮带调紧一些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七，踩刹车的时候吱吱响，同时刹车片还很厚，1分钱不用花，找一个空旷的地方踩几脚急刹，问题立马解决。怎么样？你学会了吧？关注我，交一个懂车的朋友。